晚感谢大家拨贵宝处的时间啊，来参加我家婆的庆生宴啊。接下来的两三个小时啊，希望各位朋友能够尽情的欢乐，享受青春，就好像我们今晚的寿星婆，青春永驻，充满活力 ，Happy Birthday！Thank you.
甜蜜，笑得多甜蜜。